快，把衣服都脱脱，咱们明天要离开这个民宿了。我要有人洗衣机洗衣服，你也脱，快点。还要有人洗衣机？俺们上大学那个洗衣机都让人又洗臭鞋又洗臭袜子，好闹似的。这民宿里能干净了，还是这个？你听见没有？你瞧瞧，你上2年大学，你这别的没学会，你这倒还挺懂得干净。我说咱每次回家时候抱一大堆衣服回去了，原来嫌人洗衣机脏啊！哎，你这想多了。咱出门在外，咱不拿个清洗衣机，咱哪有人家洗衣机的？这就有清洗洗衣机的了啊！你们爷俩都不知道。又是广告。你看这洗衣机可脏了，我告诉你，这种洗衣机谁都用啊，它有洗床单被罩，你看看，你看这，好家伙了，你看有多脏吧？其实我告诉你，把这个卸下去更脏。哇，其实不仅人家洗衣机，就包括咱们家洗衣机也一样，你3个月、4个月不清洗洗衣机，洗衣机比马桶还脏。有那么脏了？我这天气还比马桶还脏。你知道为什么不？因为洗衣机的它环境都是那种阴湿的环境，它一洗完衣服里边有水呀，潮着呀，它有细菌滋生呀。你有没有发现，有的人洗完衣服之后穿上之后，皮肤就会痒，那都是细菌的滋生。所以说，洗衣机是最应该定期清洗的，但咱们一般人都不会定期清洗，一般都是等洗衣机坏才买新的，要么就找人上门维修，根本不会说3、4个月清洗一次洗衣机。其实洗衣机是最应该清洗的。有人说洗衣机应该怎么清洗，把它都拆下来，不用啊，咱们现在有这个保养粉，然后你就把它倒1/4，哎，就把这个东西往洗衣机里边一倒。有人说我们家是滚筒的，有人说我们家是那种老式洗衣机，不管是什么样的洗衣机，然后咱们这个保养粉都可以用，你就这样，然后就开始按上洗衣机的模式，转40分钟，一会儿脏水就全部都出来了。就别的都不搁，就光搁这个转40分钟。对，就是其实它不仅能把表面这些脏东西全部洗出来，就包括深阶的那种的，沟边角角、犄角旮旯的脏东西全部都能给分解出来。你闹。那里头没水呀、它自己一会儿就注水了。啊，一会儿它自个儿注水。这就等吗？对，等40分钟。这就行了。妈呀！我去，这都是搁里头出来的脏水。啊！我特意拿个盆子，我怕大家看不清楚。好家伙了，你就说吧，这洗衣机都这个样子，你说谁敢搁里边洗衣服？我去！好家伙，你看这水，这都跟茶水似的嘞。啊，你说有多脏吧？看你快喝吧，你不爱喝茶水吗？你快去边去吧。所以我跟你们说啊，这洗衣机真的是得定期的清洗。你要不定期清洗，你看看这个有多脏！好家伙，你这都不敢想象。咱看这洗衣机也挺干净的，你说咋就弄这么脏呢？搁屋里，要不然都不敢洗衣裳了。是不？尤其是内衣。你看我一般洗内衣我都手洗不洗衣机洗，但是咱们这个衣服你也贴身穿呀，有时候你莫名其妙的痒痒，其实就是这衣服上面有细菌，你搁这么脏的洗衣机里边洗出衣服，你说它能不痒痒不？这叫啥呀？洗衣机保养粉啊，咱们一定要省一杯奶茶钱去拍它。保养粉。对。就正常的温度啊，就是你直接把它倒进去，倒1/4，然后你就开始洗40分钟，然后出来，你们看看你们家洗衣机有多脏。说实话，我没有想到这个洗衣机这么脏。多少钱？12.9块，不建议大家拍这么一瓶，建议大家2瓶、3瓶、4瓶、5瓶的去拍，因为你拍的越多，价格越便宜。然后它呢，保质期是3年。然后它的除菌率达到了3个9，然后老人、孩子都是可以用的啊，你不用担心。有的人说我用它清洗完洗衣机能不能正常洗衣服？你就正常去洗衣服就好了啊。我去，这真脏啊！哇塞，你发现没？到最后你看这种絮状都出来了。都里头那个脏吗？以前洗那个。对，你看，就这个东西全部都分解出来了。如果咱们第一次使用的话，洗衣机从来没有清洗过，咱就多倒一些，以后就倒1/4就 OK 了。隔几个月就得清洗一回吗？对，每隔3个月就清洗一次。白说了，快洗衣裳去吧。